距离现在30多年的一代劳力士绿水鬼真的是不多见。表手从1000多公里之外继续过来，说前圈扭动的非常费劲，夜明珠磕碰损毁，手表内部从来没有做过保养。想利用这次机会全面做一个修复翻新，以质量著称的3135机芯也依然扛不住长时间未得到润滑的磨损。看一下机芯成色多么糟糕，所以说3到5年保养一次机芯，这个是毋庸置疑的。那我们今天就利用这个机会做一个全面的机芯修复、保养、调教、翻新全方位的手工细节展示，看一下30多年前的劳力士做工到底怎么样？为什么它的保值率如此之高？我们一起拭目以待。这是关注我，下集更精彩。